啊，哎呀，轴的应力及强度。这一章哦，两大公式要背而已，就是这两个最常考，对不对？你有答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一个圆轴的直径氦是20 mm， 哎，赶快写上去啊！氦是20 mm。你看哦，这个会用到的公式是什么？用到公式是涛等于 J 分之 T 啊。会不会用到直径？不会嘞，用到半径哎。所以要换半径哦。所以哦，你心里要有啊，这个一定要换半径啊，是10 mm。啊，要考这种轴的哈，大概都是这样。再来，可以承受的最大剪应力，涛是200除以氦除以每帕。哦，赶快写起来。题目告诉你，它的涛，对不对？是多少？200除以氦每帕。你看又来了。每帕哦，你要有心里有谱哦。剪力或者是应力，这里的涛只要写帕哦，都是牛顿除以 mm， 是唯一要注意单位的地方啦。其他大概都是这个国际标准单位哦，不用画，不用公式啊，不用画成里面。好，来看，指圆轴所能传递的最大动力是6拍千瓦。什么是动力？动力叫做 power， 对不对？他说是多少千瓦？6拍千瓦，瓦叫做瓦特，对不对？瓦是瓦特，你要知道呢。这里有 K 哦，有 K 要乘上1000哦，要小心哦。啊，请问圆轴的转速是多少？转速就是求 n 嘛，多少 rpm， 对不对？所以这题要求 n 嘛。对不对？这里哪里有 n？ 哪里有跟 n 有关？这个啊，对不对？欧米伽跟 n 之间的换算，你会吗？会吧，会吧，是不是欧米伽？怎么算 ？n 叫 rpm 嘛，所以你每转一圈叫做2拍嘛，2拍乘上 n， 对不对？是每分钟几转嘛？那1分钟是60秒嘛，那你再除以60。算出来就是欧米伽，对不对？这叫做角速度。所以各位同学，这题要求 n， 这里欧米伽你就把它换成 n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的公式啊、就变成 t， 啊，这个先不写了。你可以拍你的作用。对，反正你要求 t 嘛。拍你的作用。欧米伽换成 n 嘛，就是没有，就是对不对？这个power是6拍千瓦，又给你了嘛，这是已知嘛。至少，等一下。那这样还有什么不知道？这个 t 可能不知道啊 ，t 要从这边求啊，这样 OK 哦。大方向抓出来，因为它给你掏了嘛，可以了哦。好，所以我们从这个公式直接来做哈。已经做完了。掏等于2拍，200除以拍，对不对？等于 t， 题目 t 知不知道？不知道啊，因为 t 找出来才可以带这里啊。t 不知道，乘上 r 是多少 ？r 刚才算了，它给你直径20 mm，r 是1半，所以是10，对不对？接下来下面是极惯性矩，也就是圆轴的极惯性矩，这个要背啊。有32分之 id 4次方 ，d 是多少？20，所以这个地方反而要带20哦。啊，这个
是圆轴，实心圆轴的奇怪性曲，该背常用就背起来了。32分之派第14方，从这个地方你可以把你的 T torque 算出来 ，T 算出来是多少嘞？我写下面好了。看一下谁拿手。T 算出来是10万，10万就是5个零牛顿 millimeter， 对不对？OK 啊。来，再来，你得到 T 是不是开始带这个公式？对哈，大家小心啊！我说过。唯一要注意单位变换的就是 m 帕这个东西，牛顿 millimeter 都会出现在应力和解应力这边。这个东西的单位，请问是牛顿 millimeter 吗？不是哦，这个要变成国际标准单位哦，你要变成牛顿米，这样知道吗？所以很多同学这个地方要换算一下，你要把牛顿millimeter 换成牛顿米哦，所以要除以多少？1公尺100公分，所以你要再除以1000，所以算出来是100牛顿米哦。这个要小心哦，因为你要这个算出来，你才可以盖这边呢。这样 OK 吗？哇，这里空间不够，我把这里擦掉。我们算这边吧，同学。所以我们带入这个公式哦。T， 屏幕有没有告诉你 T 是多少？6拍千瓦，对不对？所以就用6拍。你要去买吗？6拍乘上1000，这样写因为 T 等于1欧贝塔。那这个欧米伽你又可以换算成什么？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等于60分之2拍对不对？所以6拍千瓦等于 T 是这边算的是100。这个你把它放过来这边，60分之2拍纽恩。对不对？这样可不可以求 n？ 可以求 n 哦。这里都不能算的n 算出来是多少呢？是1800。所以109年统测最后一题机械力学第14题，来自于第13章，答案要选 C。选 C， 这样 OK 哦。这个考前